彪及新喜剧之王发布预告男主王宝强。宋丹丹徒弟程心进星女郎新喜剧之王发布预告男主王宝强。宋丹丹徒弟程心进星女郎文树悠悠闲云，就周星驰的这部新喜剧之王来说，有关演员也一直被猜来猜去。不过当时很多人看到王宝强在拍片现场，于是王宝强的男主基本故事就是女主，却一直很神秘。开始被传是姚晨，但是姚晨之后回应是联系过，但是姚晨没决定要演。毕竟喜剧之王曾经那么经典，很多人也觉得就算是王宝强和姚晨合作，可能也要毁经典。当时很多人都不看好他们，于是不排除姚晨担心负评太多才决定放弃。就在准备跨年的时候，王宝强一段贺年视频在网上传出，王宝强也算是官宣自己是新喜剧之王的男主，号召影迷大年初一相约，但是女主还是继续保密中。今天新喜剧之王发布了一段预告片，在这段预告片里，主演王宝强在两个镜头中以两套造型亮相白雪公主和战场上的死尸，女主也随即走到观众视线。不过影迷可能怎么想都想不到，女主居然是宋丹丹的徒弟。恶博说到恶博，可能经常观众喜剧娱乐节目的网友可能能记得他，基本上却不见他演过什么电影。难怪等这段预告视频发布的时候，很多人还在想这个女主看着脸熟，但是却不知道是谁。恶博可以说喜剧界颜值担当，因为观众一般在说到喜剧演员的时候总是会想到他们的外形，应该是那种自带喜感型的，比如像贾玲，不然好像做喜剧太漂亮，总感觉会放不开。但是恶博不一样，看过恶博的喜剧，只要是到了舞台上就彻底能放开。最近几年的喜剧类娱乐节目的舞台上几乎都能看到恶博的影子，虽然他也演过几部影视作品，但是真正的存在感还是在喜剧舞台上。2014年也获得了我为喜剧皇第一季总冠军，也是因为他的喜剧才华让宋丹丹收为徒弟，周星驰本身就成为娱乐圈的一个符号，本身电影名字就叫新喜剧之王，看来对恶博来说应该是自己施展才华的大舞台了。只是不管怎么说，是电影和之前的喜剧舞台还是有很大的距离，不知道从舞台到电影恶博能否让观众认可，加上王宝强这个喜剧大咖做搭档，总体来说还是很让观众期待的。偶尔的有些网友还是有点失望，总觉得发布的预告片里的梗有点烂。其实周星驰演电影和他当导演根本就是两个概念，他演戏绝对是个好演员，但是最近这些年的几部电影给人的感觉都是有点不尽如人意。观众之所以依然会支持他，是因为他那些年带给观众的情怀，粉丝们更多的是处于感恩。那句欠某某一张电影票就是从周星驰开始的，观众也希望今年的大年初一这部电影不会让观众失望，更希望第一次做星女郎的恶博能让他的表现给这部电影加分。舞台上的恶博可以说眼睛眉毛都是戏，特别是很多时候不顾形象的扮丑，夸张的动作给观众留下了很深的印象。如今他的喜剧天分遇到周星驰应该更能爆发，他师父宋丹丹可以说是影响一代人的喜剧明星，不管和娱乐圈的哪个喜剧演员搭档，在舞台上也创造出了很多的经典形象。就喜剧的表演来说，恶博应该也在宋丹丹身上学到不少有西固造诣那么高的师父。这部电影的导演又是喜剧大咖周星驰，王宝强的喜剧天分很多人在电影是见识过的，而恶博相对就电影观众几乎没太多的印象，这次应该是恶博的机会。不管这部电影最终的效果如何，